谁懂那各种滋味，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代的时候那已经盛放的玫瑰，爱是踏过红尘望穿秋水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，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，交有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，七姐好，八姐好，所有的朋友们大家晚安，谢谢谢谢，真的好久不见了，真的要等着跟你唱天下有情人是很难的，我也等了超过16年了，哦，真的吗？我记得前不久啊，我邀请你唱啊，是吗？对啊，16年前呢，哦，不是，上次我上一个节目叫歌手，有没有听过？有、嗯，然后我那个时候邀请了华健，最后的时候跟我一起唱天上有情人，结果呢你错失了当歌后的机会啊。很难得哈，这个怎么说呢哈？刚刚后台还聊了两句，我说真的，如果不跟你唱这个歌，我真不知道跟谁唱，啊，没有别人的了。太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啊。不要这样说，谢谢，不要这样。因为当年华健写这首歌的时候，也让我非常的惊艳啊，哦！因为华健的作品不是好像从来没有听过你写这种像武侠剧一样的，可是写对对第一次写吧，是吧？对对对，差不多第一。就完全跟武侠剧完全是。我也不知道，当时无缝，也反正有机会了，结果就紧握机会。嗯，当时我还很年轻。当时我们都很年轻。啊，对对对，啊，对对对对，当时只要有任何机会，我都不会放过。嗯，呀，那最近的就不一定了，可能那个歌手啊那些就不一定。你欠我，你就不要去。一定欠你，一定欠你。长夜漫漫。生命